多年后，后人们提起，乙亥末，庚子春，晋楚大邑，染者数万，众惶恐，居国防，皆庇护，道无车舟，万象空寂。然外廊异动，垂涎耳喉，华夏腹背莽刺。幸龙魂不死，风雨而立，一无私，景无畏，民齐心。正者、医者、兵者，扛鼎逆行，勇战役。商客、名家、百姓、仁义者，邻邦献物捐资。叹山川异域，风月同天，岂曰无衣，与子同裳。能者竭力，万民同心。粤语溢出终生。此后百年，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。